金曲唱将倾巢而出。陈奕迅、Ella、田馥甄、孙燕姿好歌不断。这几年越来越多大牌歌手为电影或电视剧献声演唱，所以歌迷们除了期待个人专辑推出，也能在殷殷期盼中听住为戏剧量身打造的单曲《望梅止渴》。本周 KKDOX 周榜就有不少搭配戏剧的歌曲，包括蝉联二周冠军田馥甄的《爱了很久的朋友》，亚军孙燕姿的《半句再见》，季军孙承熙的《自然凋谢》，以及毕书尽的《从来不知道》等。